长颈鹿在哪里？给妈妈。长颈鹿，好，收起来给妈妈。好。小狗在哪里？小狗，小狗哦，好棒，来收起来给妈妈。好，那猫熊在哪里？猫熊。哦，你讲一个最难的。猫熊。答对了。企鹅在哪里？企鹅，企鹅，自己拿，过来拿。企鹅在哪里啊？好好好。好，无尾熊在哪里？无尾熊哦，无尾熊，你看清楚，无尾熊哦，无尾熊，无尾熊在哪里？你看看，无尾熊，无尾熊。好，那不然我们拿狮子，狮子，狮子呢？狮子在哪里？大象，大象给妈妈，大象给妈妈，大象给妈妈。好，青蛙给妈妈，青蛙。好，无尾熊给妈妈，无尾熊，无尾熊。啊，好，狮子在哪里？狮子。耶，全部答对了，拍拍手。要盖起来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盖起来。要不要再玩？好，妈妈，我问你，长颈鹿在哪里？长颈鹿，长颈鹿。好，你要找里面。好，我们找找哈。妈咪找找哦，哈。好，长颈鹿在哪里？长颈鹿呢？长颈鹿不见了吗？长颈鹿脖子不见了吗？那妈咪找找哈，看看。青蛙呢？青蛙呢？青蛙。青蛙在哪里？他看到我在录他了。不玩了。青蛙在哪里？阿炳，青蛙在哪里？青蛙，拿青蛙给爸爸。好，青蛙收在这里给爸爸。好。那你然后要收什么？妈咪看看。无尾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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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你的罩门嘞。无尾熊。妈妈考试都出最难的。狮子。狮子。哎呦，那个不是狮子，再一次来。狮子。狮子呢？好了，大象。长颈鹿，你喜欢长颈鹿的啊？对，好，长颈鹿，好，收起来，哈，翻过来一点。看来长颈鹿已经是送分题了。长颈鹿送分题。大象，大象，大象也很喜欢啦。你去动物园看大象，对不对？大象也是送分题。大象送分题，好好好。那狮子呢？狮子，狮子，狮子。狮子有中等难度。好，中等难度来。企鹅。企鹅算送分题。企鹅。企鹅还蛮好认的。哦，好乖。我要去收玩具。好，企鹅。好，企鹅。我们把这个收完。企鹅呢？企鹅在哪里？企鹅。企鹅。企鹅在哪里？企鹅拿给爸爸好不好？企鹅给爸爸，企鹅。把企鹅给爸爸。好，给爸爸，来给爸爸，好，爸爸。那无尾熊呢？无尾熊呢？两个都是熊，哪个是无尾熊？啊，无尾熊跟猫熊搞错了。来来来，再一次哈，我们放好哦。那我们先拿，妈咪看看，剩3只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来，我们放好，来，你要看哪一个好？无尾熊。小狗，小狗，哈哈哈，小狗，小狗。小狗跟无尾熊长好像。猫熊。无尾熊呢？这个就是无尾熊哦。啊，好棒哦！拍拍手。拍拍手。好，拍拍手，拍拍手，赞。赞。好，妈咪收起来好不好？我们来玩积木。